在我们这个时代，我们其实是最没有受苦的一群人，因为我们大学毕业之后，我们家庭环境就像我家里的老幺，其实我从我大姐开始，他们都必须半工半读，那他是三十几年，就是38年，就是1949出生那一年的人。可是到了我长大的时候呢，我记得我念大学一毕业，我爸爸就送我的礼物就是一辆车子，然后我就出国念书，然后就这样子带着高跟鞋出国念书，甚至于这样子的，还得了什么金钟奖出去，然后又回来。那现在呢，常常有人介绍我们，像包括严总裁哈，包括那个吴董事长，就很多这些长辈们都说，哎，台湾之光，用人神鼓，然后在什么世界各地演。可是我那天突然间一个感觉是，其实我们是那些既得利益者，因为回想我们的父母这个年纪，在他们身上，就是有时候想到林老师、林怀民老师，想到这些他们不是博士，他们这些人，在他们那个时代，他们要怎样在这个环境当中留下我们的文化？在他们那个年纪，他们要去拼的东西很多很多，而使得在我们这个时候呢，你看我们竟然就站到国际上去了，这个事情怎么会这样子的状态下，就让我们今天站上去了呢？那是很多很多在他们的已经铺的那个努力。那天我就跟博士传的简讯是说，博士，我说没有在你们这个时代的温良恭俭让，哪有我们现在有机会可以成为世界舞台上面的这个能够被人家认可的这样子的人？这样子，那这个时候呢，我的心中的感触是，我很担心一件事，就是我真的看到我们的下一代离刚刚那几个字更远了，我们都已经很远了，他们更远了，就是。这个大环境里面，人跟人之间，父母跟孩子之间，夫妻就是这个之间，就是我们原来在我们的这个生活里面，原来就已经在我们的思想里面存在的，本来做一个人该怎样的状态，该怎么相处的，在他们那么艰苦的时候，他们把这些东西带到了这个环境。可是呢，那我们呢，当我们要出国的时候。爸，我要出国了，给我钱，就这样。因为我觉得我希望去做我的理想，我要完成我的理想，所以呢，你们要负责这些事情，因为我在完成我的理想，是我比较伟大这样子。那可是想想看，他们哪里有理想可言呢？他们那个时代哪里可以说我有理想，我要去完成我的事情？怎么可能？所以他谦虚的，他忍耐的，他忍让的，甚至于是。就这样的温良恭俭让的，让他自己可以让下一代的人做到这些事。那所以呢，要讲一讲说，其实这本书不是在讲 Gutowski， 我真的要说这句话。所以为什么我这么大胆的直接说刘若雨的36堂表演课 ，Gutowski 的伟大，这个事情已经非常清楚了。其实我真的要讲的事情呢，真的是我回到了这个台湾。其实刚刚博士有点出来的一个部分，我其实回来台湾的时候，我真的要再找到底这里可以给我什么。因为在那边的时候呢，古涛斯的一个棒喝，我想在书中我们提到的，我提到的这个部分，他的棒喝是就是你是一个西化了的中国人。那么到底怎么回事？我长大的过程怎么回事？我的思想出了什么问题？为什么我今天可以到那个地方去之后，被人家这样子打一棒子回来这样子？那回来我到底要找什么？其实，在那个之后，我也曾经再度就是去了那个意大利去找他，是因为我就觉得这个事情没弄完，我还想继续知道到底怎么一回事。然后我在书中也有提到，就是说，其实我想另外一个也在当下学习的人可能不会发现这件事情，因为。古涛直接说 ：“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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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We don't do it like this.” 那只有我了解的这件事情是，他既然不是照以前的方法做，他现在在用了一个新的方法，而这个方法他明明之前说是不是这个样子做的，那是怎么回事？
那我怎么可能一直跟着他的脚步去做他做的那些事情呢？因为永远我再过两年见到他 ，No No No， we don't do it like this。然后，所以在这个时候，我觉得说我要回家。其实这件事情是在回到家之后，回到了台湾。当然，这个过程中也一样很辛苦，包含我是说，在那个山上，我这样子没有跟上，然后呢，我很辛苦的这样子回来，然后我觉得真的不好意思。可是我坐下来，我感受到我心中的能量。我那个时候不知道怎么回事的，是因为黄志群从印度带回来了这个打坐，是因为跟着他在山上坐了半年，甚至于在这个多年的山跟着悠人守的过程当中，是这样子坐了之后，我才知道那天我发生了什么事。就是说，是这些后来在台湾，我继续跟着。就是我们在这个环境里面，我们的祖先留下来的这些珍贵的体验，而在这里我继续去寻找，继续去探索，才开始一点一点的回顾当初古超是在教什么。其实在那个地方直到回来的时候，对那个事情的认知是非常拼命三娘的，就是要这样子做的。但是真的不知所以然，也真的就像东古超斯说的 ，You don't really understand。他常常说 ，You don't really understand， 就是我们当下听到他说的是、讲的是，其实真的不明白。那这个启发，如果在那个时候，我就停下了脚步，我可能继续在国外读书，我可能继续就是做创作，我可能去做什么，那。我如果没有回到台湾来，我永远不会了解说他为什么说那句话，因为他说的是对的。我真的在那个时候，我不知道他讲的事情真正的意义是什么。Gutowski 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伟大深刻的人。那么，在这个伟大深刻人的背后，他给你的只是那个棒子。那你并不会因为打这个棒子，你就头脑一打你就醒过来了。可是后面这30年。真的很重要，所以我在书上的最后尾巴说，其实事情才刚刚开始，真的事情才刚刚开始。在这个环境里面，为什么我们今天在这个环境里面有这样子幸运的可以让我们在明白这些事情，就是因为我刚刚说是祖先留下来的，真的是在这个环境里面有很多的东西，甚至像我们刚刚说的，在我们的这些前辈身上，在我们的父母亲的那一代，在他们身上留下来的这些事情，我觉得我们现在的这个状态是从他们身上再去寻找到这些事情，在这个环境里再从这些当中去了解怎么一回事，然后我可能真的有一点那种使命感型的人，这样子我是真的有点忧心我们的下一代。那当然因为最近又常常跟中国大陆有一些交往，那么也看到就是整个大环境里面我们要如何在为这个环境里面去再走出下一步，也就是说真的过了50年，看看我们的年轻人到那个时候，当我们通通都走了，是这样子的思想的人，他们在掌握这整个国家，掌握整个大环境的一个生存的状态，其实我觉得那个珍贵的东西如果真的越来越少，其实是非常非常令人忧心的。那么所以我觉得这本书在出来的时候呢，我真的想要表达的是，我们来想一想，还有什么事情在我们的这个大环境里面，我们可以真的需要再被大家分享，再被大家流传。其实这真的只是一个在心里面自己的体验的一些小小的能力。那其实这本书一直在讲的一件事情，就是因为我们真的很渺小，我们的渺小是我们在这个大环境里面有这么多人做了这么重要的事情而被我们刚好接上，那是因为我们只是被他们接上了这个渺小的这一颗，可是呢因为我们接上，我们可能可以让下面的人也接上。